猫和老中的渣男，你知道是谁吗？众所周知，猫鼠手游和动漫中都绑定了很多 CP， 猫手游更是出了很多 CP 皮肤，但是让动漫粉还有手游粉都认可的 CP 一定是官方钦点的汤姆和杰瑞了。手游中虽然有很多角色，但是万变不离其宗，角色的延展都是围绕着汤姆和杰瑞这对主角开展的。在所有人都认为他们才是最完美的 CP 时，蚂蚁却发现了不得了的事情。猫手中现在剩下的女性猫咪土多盖洛、图茨、塔拉，居然在动漫中全部都和汤姆有关系。汤姆真的是见一个爱一个呀！一共就3个女性角色，汤姆是全部都喜欢，这不是妥妥的渣男吗？虽然追求不成功，但是也不妨碍他渣呀。不过你认为这就完了吗？要说更渣的，我感觉还得是杰瑞。女性老鼠角色雪莉、莉莉、玛丽、米雪儿也全部都和杰瑞有关。虽然杰瑞和汤姆差不多结局都是比较惨的，都没有最后成功。而且米雪儿呢被自己的侄子抢走了，但是杰瑞这只老鼠不仅对老鼠下手，在每集有母猫的动画中，他结尾都亲了母猫。作为一只老鼠，连猫咪都不放过，渣中鼻祖就是杰瑞了吧？你们觉得汤姆和杰瑞谁更渣呢？都可以在评论区和蚂蚁一起讨论哦。